非是主人也，不过断木桥。这地方，我怎么感觉似曾相识呢？ 我家神君救了你一命，还不说谢谢？神君<圈>，我家神君乃是蓬莱司法星君杨戬，我是他的座下神兽小天，这一次便是为了你们起风城危机而来。 多谢神君救命之恩，滴水之恩。那你可要记住，今日的滴水之恩，日后让你做事的时候，可不要害怕偷懒哦。神君请放心，我上官策，作为启封府尹，为了启封百姓的安稳，我甘愿做任何事。<laughs> 星君，您终于回来了。退下。是。星君，近来启峰城发生了许多变故，<君>很多人莫名其妙的变得脾气暴躁，并且还会攻击身边的人。而且，我总感觉我好像失去了记忆，忘记了一些重要的人和事。就连我身边的人也有这样的感觉。神君可知道这到底是为何？ 启封城的百姓，还有这些精怪，都是因为故气才变得具有攻击性。故气，乃怨气所化，怨气生于人心，与人的七情六欲、贪嗔痴,痴念相关。你忘记的那些人，他们已经不在这世上了。确切地说，由于你们的忘记。 他们便更加回不来了。端木翠、展颜、展颜、展颜，对啊，是展颜啊！我居然把他给忘了，还有端木门主。 神君，你此番下凡，是否已经找到了解决顾忌的办法？想要彻底解决顾忌，除非他们从尘渊带回解药。目前，我只能暂时用法宝缓解而已。还望神君随我一同回启封，相助解决顾气弥散一事。啊啊 若楠他们出发三天，还无音讯传回。难道谷昌的计划出了意外？听阿弥说，你有没有好好吃饭？我吃不下。展颜，你是不是也觉得我容易感情用事、优柔寡断？ 你别对自己太苛刻。你只是比较重感情，关心别人多过自己。他们都是我的士兵，我的家人。我说过要带他们回家的。那不是更应该要好好吃饭，吃完饭才有精力去应对这些。 与其担心，不如养精蓄锐，好好应对。